上好，姐妹们，我们起床来做早餐了。喝了一点点热水，喝一大口水就去做早饭去。今天去做早餐，先来煮几个鸡蛋。我婆婆昨天晚上回去了，今天早上就我们一家4口人吃早餐。给电煮锅接一点水，蒸笼放上来。这个是冰淇淋番薯。我们选择煮，调一下时间。能不能一二根？我这一份又见底了，还一点点了。穿2勺，撒了一些到外面来。来一小颗土冰糖，加开水，把盖子给盖上，等它焖上30分钟左右就可以吃了。先让烤先烤肠。因为这段有点难切，背面也给它切一下。给老罗煮上他最爱吃的长沙蛋粉。5味料包，1分冷水下锅。米粉煮好，给它捞出来。把这5个料包全部放进去。搅拌均匀。搅拌的差不多。今天早上我是全麦黑小蓝莓欧包，不开，拿去加热一下，高火叮1分钟就可以了。换一个长的盘子装起，看一下，蓝莓更黑巧。给他们1人泡1杯黑芝麻核桃3升粉。先倒一些凉白开，开水。给小矮人这一杯放一点酸梅水果麦片。你在说什么啊？小心点好吧？过来吧，过去了。再看你的鞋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出去找一找吧。做好鞋了。好，给弟弟先看一下。好，这好看。弟弟有个水，对不对？你也教他。那个是什么汉堡？我弟弟说5、6、7、8。5、6、7、8。5、6、7、8。别发飙！等一下，再他说一下。怎么回事呀？没关系，不会，你看，让妈妈再看一下。我点茶油啊。很痛是不是？让妈妈再看一下。加油用。脑门都摔肿了。是。你要小心了呀，怎么摔到的呀？告诉妈妈呀。在哪里？去检测车吗？我再抹一下看。车车呀，检测摔到了吗？
干嘛吐掉汉堡？那是长更大了。不要吐啊！我也是长更大的。干嘛呢你？你干嘛？直接掉了一点是不是？你再弄来点没没关系。弄来点先吃。我也是早上的欧巴。可以啊，等一下把你的烤着是吧？给妈妈看一下你的额头，汉堡，汉堡，哦，在哪里了？是不是这里啊？额头都摔肿了。倒摔倒了呀？你这是什么呀？草莓儿。好不好吃？坐好。在干嘛？不要丢了啊！快吃掉了蛋糕。来个花束。给他办那个黑暗料理了。对。干嘛，小冉？怎么了？你不想要蛋黄吗？也要吃掉，知道没有？一点点的，你得给它拌起来，好不好？你这个炒菜拌粉都要干了，快吃。啊，没事，你不吃点。我不要，我吃这个欧包，要不然太酸了。我等一下。干嘛呀？你要哪个？蛋蛋，什么叫蛋蛋？啊，爸爸不。直接吃吧，蛋黄也要吃呀，小冉，不能挑食。干嘛？我的天呐，你看那地上，太浪费了。你在干啥呀你？不说了，跟爸爸拜拜，我们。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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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午见。拜拜。妈妈再擦一个。听话，大家听妈妈话啊。好的。你听听完啊。好啊。爸爸走了。好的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哦，爸爸。给我玩具啊！弟弟，跟姐弟一起玩玩具啊！妈妈吃玩具，你陪弟弟一起玩好不好？好的。你跟我玩玩具吗？干嘛呀？不过来，妈妈吃玩具呢。啊，妈妈吃玩具。这是谁的小车车？乖乖的哦。好。